从个人来讲的话呢，通过注射玻尿酸来隆鼻的话呢，我不是特别赞推荐这种方式。那么，如果是少量局部的一个修饰的话呢，也是可以去尝试的，但是不要过多的长期的去用这种注射材料去做隆鼻，因为它存在两个问题。第一个，注射性如果用玻尿酸注射的话呢，它会到后期哦出现一个注射物的一个弥散。会导致你这个鼻部，特别是鼻根部皮肤特别臃肿，缺乏轮廓感，从而缺少一个美学的一些特征。因为我们知道，鼻子还是要求一个美好的鼻子，还是要求有一定的轮廓线条的，不是不能定型。在早期是可以塑形的，但到后期的话，它会向四周弥散，它会都弥散，而且玻尿酸的话呢，它到后期的话。